今天呢能够在这边参观学齐聚一堂，尤其是感谢我们的王司长来这边帮我们指导，而且还要给各位同学呢一个非常好的演讲来让大家了解台湾现在不动产的这个状况那借由这一次的产官学的联盟的这个签约我刚刚还在问为什么只有2021不是2022 2023那我们主任说是永续所以以后是每年都要签的那希望我每年都可以站在这边好所以呢希望借由这一次的这个签约那能够让我们同学们能够在这么好的环境培育我们的同学，让我们同学可以得到非常好的一个专才，能够为国家为社会贡献一己之力。就今天来跟各位呢做一个交流。那今天呢同学们可能今天真的要认真一点不要睡觉。因为呢组织系如果是未来要走的这个不动产业跟台湾人讲的这不动产在投人弄一家在投人弄一家以后你们出去工作你不管在公部门还是在私部门你看到的这些以后都是你的老板学校呢已经帮你安排这么好的一个产学和一个延续所以呢今天几乎所有不动产的各业界都在这边那今天签这个产学合作呢我是希望这样一个产学合作尤其是整个不动产的整个合作上次签的是租赁那本来要签中介后来就全部的所有不动产通通一并纳进来那这样的一个模式这样一个模式让同学呢在还没有走出校园的时候就可以知道未来台湾不动产现在不动产的状况是怎么样以及未来你走入不动产大概你的愿景是怎么样在这边提醒让同学们都知道我们不动产业是多么的棒我想这个不动产真的是我终身最热爱的产业因为我觉得不动产业是民生工业它永远不会消失不会 disappear 那今天我们很多土地资源系的系统也已经有2000多人毕业在社会尤其是在不动产界很多系友都表现得非常优秀非常的杰出那今天真的是值得庆贺的日子这个不动产产学合作大联盟推动平台的签约日子能够学术界学校跟我们产业结合在一起绝对是一加一大于二不管产业或者是学校我们系组织尤其是组织系我们一定是相得益彰我觉得签约是一个开始那能够我们这个平台能够 run 得非常好能够有明确的目标有具体的策略有强而有力的执行必然会有辉煌的成果因为你们的参与让我们那个这次的签约仪式变得很荣耀我相信未来我们产学合作会更进一步更做得更好我相信产业是需要的是人才学校是产业学校应该是说优秀人才的由来产业学校也可以借由我们产学合作让学生早一点进入职场融入社会让毕业后可以直接进入产业可以无缝接轨让他们在毕业后也不用为了寻找工作而烦恼那产业呢
因为我们有潜水合作，让他们可以找到很好的人才，为他们的服务。相信这是大家共同的目标。我相信是在我们产学合作共同里面。我相信未来我们的产学合作会再进一步的深化，更是进一步的交流，让学生有更好的舒适的一些产业可以上班。